这个汉奸正在画饼，威逼利诱国民党元老加入汪伪阵营。就在他侃侃而谈时，一个女服务员端着粉蒸鸡走到桌前，汉奸看元老始终不动声色，只能下了最后通牒：元老先生，您好歹给我一个交代。谁知话音刚落，服务员突然从蒸笼里掏出手枪，只听啪啪两声，汉奸就稀里糊涂地领了盒饭。故事发生在抗日战争中期，时任国民党副总裁的汪精卫公开叛国投敌，在南京成立了伪国民政府，并在各敌战区设立了剿匪司令部，肆意残害我抗日同胞。为打击敌人的嚣张气焰，我地下组织随即展开了刺杀行动。一时间，诸多日军高官及汪伪汉奸殒命当场，敌人发疯似的搜捕刺客，但始终没有抓到一个活口。直到1942年双十节那天，汪伪保密局特务处处长叶剑波被刺，也就是本视频开头的那一幕。执行当次任务的女特工不幸被俘。得知这一消息，日军特务机关长武田如获至宝，命令特务处处长王田香马上审问。王田香随即对女特工严刑拷打，可所有酷刑都用遍了，女特工始终守口如瓶。他们只能请来手法毒辣的六爷，对女特工进行针灸逼供。据说只要六爷出马，还从来没有谁不招供的。果然，女特工再也承受不了，只能如实招供。她有一个上线，代号老枪，但从来没有见过面，因为每次的行动都是通过城隍庙前的告示栏，用彩票广告的方式发出指令。王田香随即带人蹲守城隍庙。没过多久，贴彩票广告的人出现了。可令王田香没想到的是，这人居然是自己司令部的清洁工瘸子。王田香马上下令停止抓捕，准备放长线钓大鱼，因为他意识到清洁工瘸子只是个小角色，司令部里肯定还有更大的内鬼。武田非常满意王田香的做法，同时他也长舒了一口气。原来之前他在一次军事会议上，因与同僚意见不合，被对方嘲笑是懦夫，一怒之下用笔刺穿了同僚的狗脸。因为这时自己即将被遣送回国，他想抓住这个机会戴罪立功，以免家族蒙羞。武田随即设下了圈套，假借挂伪中将的名义，邀请剿匪司令部相关人员于10月31日晚9点在西郊百草堂会面。电报首先由收发专员顾晓梦抄写，然后交给译电组组长李宁玉翻译，接着顾晓梦再交给军机处处长金生活。巧合的是，剿匪大队长吴志国刚好在金处长办公室，他也看到了电报的内容。金生火签完字，就将电报交给了司令的侍从官白小年。白小年其实是司令的男宠，但由于司令出差南京，白小年便把电报放在了他的抽屉里。2天后，清洁工瘸子再次出现在布告栏前。很明显，那份假情报已经泄露，而看过这封电报的只有上面所提到的那5个人，说明司令部里的内鬼就在这5人之中。当晚，武田就以开会为名，将他们请到了几乎与世隔绝的球庄。此时的5人并不知道，一场劫难已经悄然而至。会议桌上，王田香拿出了公告栏的那张彩票广告，说这是抗日组织传递的情报，需要大家一起进行破译。身为译电组组长的李明玉表示，破译必须要有母本。躲在暗处的武田丢出来一本沾满血污的聂海话，说这就是从被俘女特工那搜来的母本。李宁玉是个高材生，毕业于美国宾夕法尼亚大学。没过多久，密文就被李宁玉破译了，内容居然是10月31日挂伪等齐聚百草堂，请同志袭杀之。这一刻，空气瞬间凝固了。王田香直言相告，这是自己故意发出的假情报，隐藏在司令部的内鬼却信以为真，而接触过这个情报的只有他们5个人，因此内鬼就在他们5人中间，而且此人代号老鬼。随后沉着脸告诉众人，不找出老鬼，没有人可以走出这里。夜深了，5人各自回到房间，但都心神不定。军机处长金生火是天生鼠胆，有一点风吹草动就惊慌失措。顾晓梦和李宁玉同住一个房间，他主动帮李宁玉缝补开线的旗袍，倒也缓和了一些紧张的气氛。大队长吴志国则在阳台上唱起了空城计，把李宁玉和顾晓梦吸引了过来。顾晓梦听出这是唐山皮影戏里的片段，因为他也是唐山人，没想到司令部里还有自己的老乡，而他们所有的对话都没有逃过王田香的耳朵。这5人正在共进晚餐，然而气氛却不太融洽，有指桑骂槐的，有拿水泼人的，还有想打女人的。他们本是同僚，为何彼此要撕破脸皮呢？原来就在白天，特务处处长王田香逐个约谈了他们。金生活胆小如鼠，说自己是靠裙带关系上位的，哪有胆量去做什么地下党。白小年仗着自己是司令的男宠，直接摇起了金生活，说他有个侄子在延安当参谋长，谁知道他们有没有私下勾结，并且还告诉王田香，我那谁的黑底都有，包括你的。
王田香当场黑了脸，顾小梦则直接怀疑吴志国，因为他是没有资格看电文的。而那天自己去送电报，吴志国非但没有回避，反而一直在偷看。吴志国的级别比王田香高，所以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，自然也不会有什么好语气。李宁玉向来高傲，直接来了个一问三不知。武田拦截了顾小梦的采购清单，虽然没发现什么破绽，但决定只给东西不打电话。顾小梦敢提这样的要求，是因为他家大业大。顾老爷子是汪精卫的把兄弟，据说还捐过一架飞机。王田香这么说，其实也在暗示武田，像顾小梦这样的富二代，实在没有当地下党的理由。而武田则把五人的供词透露了出去。到了晚上，几人都知道了对方对自己的指控，开始互相拆台。金生火矛头直指白小年，妖就是妖，修行1000年他也成不了人。金处长，骂谁呢？兔爷，全不干人事儿。白小年也不甘示弱，拿起水杯泼了过去。哎我操你大爷的！处长，别拦，让他打！恼火，不信你硬得起来。李宁玉说：“大家都是自己人，动手伤和气。”吴志国一听到自己人这个词，立马火了，说自己人就是用来陷害的，矛头直指顾小梦，因为昨晚他们才刚认的老乡。而顾小梦则表示自己只是陈述事实。吴志国扯开衣服，露出胸口的枪伤，可顾小梦对这些不置可否。吴志国怒不可遏，冲上去就要打他，还好被李宁玉拦下。看你多英雄，有力气打女人，不去和日本人较劲。听了李宁玉的话，吴志国也只能搓搓手指头。武田看矛盾已经激化，便使出了下一招，让5人各自写好履历，美其名曰为了以后立功受奖，其实是为了对比密报上的笔记，从而揪出内鬼。深夜，球桩突然断电，黑暗中的几人惊恐不安，远远看到白小年被捂嘴带走了。审讯室内，王田香说他的字跟老鬼的字最像，白小年当场喊冤，并一口咬定肯定有人栽赃。可王田香根本没理他，直接让士兵扒了他的裤子，强行摁在了满是铁钉的椅子上。听着白小年的惨叫声，王田香得意地笑了。前面有提到过，白小年掌握了他的黑底，就算自己不像，自己也不可能放过他，因为白小年知道的太多了。不久，出差回来的司令闻讯赶来，得知内鬼居然是自己的侍从官，面色铁青地来到他的面前。白小年看到司令前来，以为救星到了，没想到等待他的却是无情的批变。楼道里又传来了急促的脚步声，这次被带走的是李明玉，他被一个日本女人带到了审讯室，而武田一身和服，早已等候多时。武田告诉李明玉，她的男朋友刘林宗已经被抓进了宪兵队，要想保住他的命，必须要服从安排。武田边说边解开了他的衣服，并用卡尺测量他的每一个部位。身为一个高等学府毕业的高材生，李宁玉是相当高傲的，这种量体之行对他来说无疑是莫大的羞辱。李宁玉彻底崩溃。另一边，王田香得到消息，吴志国闯进了顾小梦的房间，监听器里传来吴志国道歉的声音，但被顾小梦拒绝了。接着他就动了粗，监听信号时有失误。王田香其实暗暗喜欢顾小梦，赶紧派人请出了吴志国，自己则给顾小梦送了一盒点心。开门的顾小梦衣衫不整，眼角还有泪痕，看来是被吴志国欺负了。司令亲手送走了白小年，可白小年至死都说自己是冤枉的。这时的武田才意识到，他们被真正的老鬼耍了。第二天，贴告室的清洁工瘸子出现了，很明显他是来打他老鬼情况的，而老鬼肯定会利用这个机会，发出取消百草堂刺杀行动的指令。为了引老鬼现身，王田香声称审讯已经结束，老鬼就是白小年。武田设宴邀请大家共进午餐，期间故意让瘸子收拾餐桌，让他有机会接近每一个人，而武田和王田香则在暗中观察。午餐过后，两人开始分析几个人的情况。武田首先排除了李明玉，因为地下党的心智不会如此脆弱。接着他们也排除了金生火，虽然他狠狠地瞪过瘸子，但那是陌生人靠近时的本能反应。而反观吴志国和顾小梦，他俩从头到尾都在刻意回避，所以老鬼就在他俩中间。我赏自己一个痛快吧我！金生火在审讯室内看到白小年的尸体，天生胆小的他彻底崩溃。其实他已经安全了，但当自己被士兵架住后，误以为要被带去用刑，极度恐慌的他直接抢过枪，给自己来了一个自爆。接着李宁玉也被拉了出去，但却被带回了房间。李宁玉顿时明白了其中的含义，而顾小梦和吴志国对这一切毫不知情。他俩继续被关在审讯室内，突然监听器里传来顾小梦的声音：“你中午掉了根烟，那根烟上有暗号，疯了吧你？还想害死多少人？
随后就传来了打斗声。听到里面顾小梦的惨叫声，王田香赶紧带人冲了过去，救下了险些被掐死的顾小梦。而顾小梦也说出了证据：昨天吃饭时，吴志国掉了一根烟，他觉得是有蹊跷，就用脚踩住了香烟。后来发现香烟上有摩斯电码，电码只代表一个字：撤。而整个球庄抽3炮台香烟的只有吴志国。吴志国被绑在刑架上，王田香要他说出上线老枪的情报。在动用了各种酷刑之后，吴志国始终没有松口，坚称自己是被陷害的。王田香只能动用杀手锏，再次请出了令人闻风丧胆的六爷。六爷的逼供手段就是在银针上蘸上特制药水，然后扎在受刑者的穴位上。虽然六爷满脸堆笑，对吴志国十分客气，但第一针下去就把吴志国扎得青筋直爆，想喊却喊不出声。紧接着就是后腰，吴志国的意识开始模糊。顾小梦回到房间，帮李宁玉缝好了旗袍，而李宁玉则凑到他耳边，说自己知道老鬼不是吴志国，而是顾小梦，但他绝对不会去揭发。顾小梦找出胶带，贴住了房间里所有的侦听器，然后冲着李宁玉招招手，一束光打到他的脸上。真正的老鬼终于现身了，没想到是玩世不恭的富二代。两人来到卫生间，顾小梦冷静地问李宁玉：“你什么时候知道的？”现在，我刚是瞎猜的。刘林宗一直都在利用我。此时的李宁玉才明白过来，由于顾小梦的业务级别太低，男友刘林宗为了套取情报，故意接近自己。李宁玉痛苦不堪，而顾小梦则让他去揭发自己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把情报传递出去。一直视她如姐妹的李宁玉无法理解为什么情报比命还重要。而另一边，吴志国全身都插满了银针，可依然不为所动。六爷有点慌了神，惊叹吴大队长非同凡人，接着就准备用最后一招，用长针直接刺进天灵盖。危急时刻，李宁玉走了进来，手里拿着一包3炮台，说是在顾小梦那里找到的。顾小梦自己抽的是骆驼，所以这包3炮台香烟就是陷害吴志国的证据。吴志国被迅速送到医院，还好抢救及时，他捡回了一条命，并且还哼唱起了一段空城计。审讯室内，王田香不断暗示顾小梦，只要招供就可以保命，可顾小梦坚称自己也是被冤枉的，王田香只能动用了惨无人道的酷刑。停！受了刑的小梦痛苦地瘫在地上，看到顾小梦拒不交代，武田只能用他的家人相威胁，在你家也同样有把将顶将你妈的脑袋。无奈之下，顾小梦承认自己就是老鬼，受老枪的直线领导。至于谁是老枪，他只能对武田一个人说。在支开其他人之后，顾小梦却说他也不知道老枪是谁，因为大家都只通过公告栏联络，从来都不知道对方的身份。在他说话的同时，顾小梦用藏在衣服里的针偷偷地打开了手铐，趁武田靠近时，猛地一把抱住了他，并死死咬住了他的耳朵。听到武田的惨叫声，王田香迅速赶来，对着顾小梦连开数枪，顾小梦壮烈牺牲。此时的武田终于明白，顾小梦早就准备赴死了。而此时的司令也查出这次行动，武田没有获得上级的授权。目前5个人已经死了3个，剿匪大队长丢了半条命，可他们对老枪还是一无所知。如果上级怪罪下来，武田和司令都将难辞其咎。最好的办法就是找一个替罪羊。两人不约而同地看向王田香，他显然就是最佳人选。而武田唯一的翻盘机会就是百草堂的设伏，可最终也以失败告终。也就是说，取消刺杀任务的情报还是被传递了出去。3个月后，武田即将被遣送回国。此时的日军已经是强弩之末，他一个人坐在那里抽烟，一个穿着雨衣的人坐在了他旁边。此人拍了拍武田的肩膀：“我来送你上路。”武田还没反应过来，瞬间被割喉。他直到死才明白，老枪正是死里逃生的吴志国。抗日战争胜利结束，在吴志国的保荐下，李宁玉成了一名纺织工人。吴志国想看下当年顾小梦为他缝补的旗袍，看着李宁玉疑惑的眼神，吴志国解开了谜团。他和顾小梦都是地下抗日组织成员，但原来都不知道对方身份。直到阳台上的那段空城计，两人才知道了真相。因为空城计里有一段唱腔是经过特殊修改过的，只有自己同志才能领会其中的含义。而在顾小梦房间的那段打斗，也是故意在演戏。之所以死咬对方，也是同志之间的一种默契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至少保住一个。两人第2次独处时，吴志国表明自己就是老枪，让顾小梦揭发自己，而顾小梦已经做好了牺牲自己的准备。后来吴志国在医院的那段空城计，
其实也是一段暗号。医院小护士成功接收情报，取消刺杀行动的指令，在这里传了出去。为了以防万一，顾小梦把情报缝在自己的内衣上。如果他俩都牺牲了，那自己的尸体也可以传递情报。李宁玉回家翻出了那件旗袍，旗袍上的摩斯电码记录了顾小梦的话：我身在炼狱，留下这份记录，是希望家人和玉姐原谅我此刻的决定。我对你们如此无情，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。我的肉体即将陨灭，灵魂却将与你们同在。敌人不会了解，老鬼、老枪不是个人，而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信仰。故事结束了。整部影片虽然没有一个战场画面，却用另一种方式揭露了战争残酷的另一面。我们无法想象先烈们当时经历了怎样的痛苦，让我们永远不要忘记对英雄的缅怀。关注峰哥，我们下期见。